四，李老师葫芦丝四绝：一，气。一，低音气强，高音弱。二，嘴巴微笑不鼓气。三，口鼻吸气才健康。四，张嘴运舌去嗡声。五，痛音轻缓加一音。六，正确呼吸长音稳。七，学控变换正重犯。二，指。一，手指指覆盖满孔。二，小指开孔来辅助。三，上下平行指灵活。四，切勿孔雀鸡爪式。五，滑音先抹后抬指。六，跌打出声才算数。七，跌打华丽颤堕虚。三，唇。一，吹嘴不是用来咬。二，上唇不碰上吹嘴。三，唇嘴上下左右动。四，上唇随时可离笛。舌。一，单双三青花五季。二，吐故吐故天天练。三，舌头快慢不要急。四，花舌天生不急练。五，清楚吐奏才重要。